订阅本频道，长期更新明星资讯。2月15日，有网友在澳门晒出了一段汪峰写小自己19岁的女友森林北去看演唱会的视频。视频曝光之后，顿时引发了网友们的热议。当天的汪峰和森林北很低调，戴着口罩。森林北穿着白色的外套、黑色裤子，看起来显得特别漂亮和有气质。汪峰则穿着红色夹克。汪峰携小19岁女友看演唱会，森林北疑似怀孕。54岁的汪峰一身摇滚风，看起来充满了活力。当天的他很享受和女友一起看演唱会，身体随着音乐舞动，还拿出手机拍摄现场。如此看来，他们这对年龄差距这么大的情侣依旧感情稳定。从2024年5月两人官宣，如今快1年过去了，他们仍然很甜蜜，未来或许会步入婚姻的殿堂。对于两人的恋情，一开始还是被网友们诟病的，主要是汪峰和章子怡离婚才几个月就和森林北在一起了，这让很多网友觉得是森林北插足了他们的婚姻。不过后来汪峰发文澄清了，而网友在了解森林北之后，也越发被这位女网红给圈粉，反倒是觉得汪峰配不上她。森林北也就是李巧，其实也曾有过一段失败的婚姻，还有一个女儿。她和汪峰之前应该有不少的共同话题，而在官宣之后，他们也很低调，很少被媒体拍到一起。平日里，汪峰和森林北也都是忙着各自的事业和带孩子，因此这次一起约会显得更加难能可贵。而就在前几日，网络上还传出了森林北怀孕的消息。事情的起因是某位网友晒出了森林北在厨房做饭的几张照片，然而网友却发现照片中的森林北衣服宽松，小腹更是隆起明显。如果森林北和汪峰没有分手的话，那么她很可能是怀了汪峰的孩子。森林北小腹隆起明显，网友留言调侃。消息曝光之后，网络上倒是一片调侃的声音。某位网友更是评论：3个孩子3个妈。这显然又是在吐槽汪峰太过风流了。事实上，汪峰也结婚过好几次了，还和前妻拥有几个孩子。除了大家熟知的影后章子怡之外，汪峰的前妻葛慧杰也很出名。葛慧杰更是经常在直播中讽刺前夫汪峰，各种内涵前夫。之前汪峰和章子怡离婚的时候，葛慧杰更是大骂汪峰。大家之所以会觉得汪峰配不上森林北的一部分原因，也是汪峰太过风流和结婚过多次。对比起来，汪峰的前妻章子怡则并未传出新恋情。前阵子章子怡还特地带着女儿醒醒一起去日本旅游了，母女俩一起在雪地里拍照和滑雪，画面太过温馨，让很多网友感慨，或许章子怡不算是一个好妻子，但绝对算是一个好妈妈。从照片中醒醒脸上的笑容也可以看出，她很珍惜和妈妈在一起的时光。章子怡和汪峰离婚，其实影响最大的还是2个孩子，不过他们倒是彼此各自带孩子。汪峰在年前就带着醒醒去三亚旅游了，父女同样玩得很开心。至于这次森林北是不是真怀孕，就只能等待时间的验证，或者是当事人回应了。不过网友们还是希望两人能早日传出好消息。不知道小伙伴们觉得汪峰和森林北配不配呢？节目最后，希望小伙伴们订阅本频道，谢谢大家。